当然了，哪里都少不了憨厚之辈。有一个武将纳闷道：咱们天庭以后不统一万族吗？一双双眼睛顿时瞪了过去，让那位武将下意识地缩了缩脖子，恨不得把自己挤到墙缝里去。李长寿正色道：咱们天庭是为护道，而非为统御万族，此事各位切要牢记。众仙尽皆称善，又有仙神忧心道：这檄文一发，妖族若是愤而攻打天庭，又当如何？那一应妖族高手顷刻死无葬身之地，定不会有灰烬留下。众仙神顿时安下心来，知道水神能这般说，定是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东木公在旁却是若有所思。为什么？这些底气我也有，这些话我也能说，却做不到水神这般轻描淡写，有这般有格调。定下第二道檄文主要内容与对外颁布的时间，李长寿就开始安排后续之事。天庭众天兵半数于天门防守，半数休整操训，互相轮替。另对四海龙族下令，命龙族准备一批高手，随时驰援天庭。此外，第二道檄文发过，天庭将会以讨妖之名义，略微降低招纳天兵的门槛，号召中神州人族为主体的众仙门北上伐妖。这些都是最初的应对，也是天庭做出的合理反应。后续天庭还有数张底牌可用，比如对三教球员请兜率宫老君出面，妖生山大灵豹再现等等等等。李长寿笑道：各位一定要沉住气，慢慢拖，让妖族自生乱。如今玉帝陛下不在天庭，咱们完全可以用这般借口为免战牌，站住大义，讨伐妖族。妖族此刻正是群妖出聚，气势最盛，若拖他个3年，妖族气势必衰；拖他10年，妖族气势必败；拖他20-30年，妖族要么就地化作一盘散沙，要么那陆压之流不自量力，主动伐天。这期间咱们大可以放松下来，各司其职，天门各处加强守备，在中天门处囤积一支兵马作为策应，大局可安。最好咱们拖到陛下历劫归来，那个时候咱们天庭已经准备充足，只需陛下一声令下，大军开拔，下凡除妖，天兵不必多损，就可扬天威，弘正气。此不正是美事一件？陛下又怎会吝啬奖赏呢？众仙神眼前一亮，纷纷点头表示认可。东木公也笑道：这期间若那妖族之流在下界叫骂，咱们不必在意。这个还是要在意的。找几个能言会道、善骂架的天将，若有妖族叫骂，就直接骂回去，最好是骂得他们忍不住起兵伐天。不过要注意，不可口出污言秽语，给咱们天庭抹黑。现如今这些妖族骑虎，妄图借虎威恫吓，咱们就让他骑虎难下，看看到底是谁着了慌。有天将问道：水神大人，若在此期间天兵士气受影响，该如何安抚？小事矣。今日就可以对各部天兵言说，就说木公与我做主，想将这批妖族全歼，只是此时天庭之力尚且不足，必须等待些时，让他们稍安勿躁，咱们继续招纳兵马，务必以碾压的态势威临北周边界，一尽全功。不少天将咧嘴笑着，总归是放心了下来。李长寿稍作思量，又道：除此之外，
将1、2套天兵经常操训的阵法更名为除妖大阵，以彰显咱们天庭之决心。是。众天将齐声应诺。李长寿瞧脸东木公，后者笑着做了一个请的手势，言道：水神安排就是。那我就多说几句。李长寿清了清嗓子，在宝座上坐得更舒适放松了一些，继续道：要对付妖族，用兵其实是最后一步。咱们是天庭仙神，为天庭效力，为天道效力。妖族不尊天庭，便是不尊天道。咱们如何不能动用天道之力，先削他妖族几层皮呢？月老何在？小神在。月老起身听令。木公与我暂代王母娘娘处置天庭事务，今日便以王母之名义下令，你姻缘殿找寻此次反天之妖族，但凡真仙境之上的妖族，若有姻缘便扰其姻缘，若无姻缘便增其姻缘。水神大人，如何扰其姻缘？李长寿于是举了个例子，比如甲雄性妖王与其夫人的姻缘，可以引入乙雄性妖王的红绳，让甲和乙争起来，以此类比，分批进行。月老恍然大悟，而后便开始细细品味。众先生面面相觑，这一招确实是他们没有想到的。别问，问就是见识盲区。李长寿悠然道：除了姻缘殿，雷罚殿可以每天不间断给那些有业障在身的妖降雷罚，便是吓他们一下也是好的。神威殿就托梦，找准一些道心不够坚韧的妖族高手，托梦破其道心。温部诸神位此时还空缺了大半，但温部代管的仙神可以给那些妖兵搞一些小麻烦，财部代管的正神就给他们搞一些破财之事，最好参考姻缘殿这般做法，让他们妖为财死，鸟为财亡。各位，还有谁掌管的神殿能影响到妖族的，尽管开口提一提，大家在此商议一番。有仙神立刻站起身来喊道：小神代管风部，可令群妖汇聚之处日日大风，不见天日。小神代管四季轮换，可令群妖汇聚之处夜夜大雪，白昼酷热。小神专管侧神殿，定要他妖族如厕时次次爆统，溃不成军。整个通明殿瞬间是落针可闻，刚刚热烈起来的氛围突然就凝固了，一道道视线看向了说话的那名仙神，后者心虚着缩了缩脖子。小神也只能做到这地步了。算你一功。通明殿中各处响起了大笑之声，众仙神天将士气满满，此前却是从未想过他们天庭还有这般多对敌的便利。待通明殿中议事大会落幕，天庭各部立刻开始运转。那些聚兵北周边界的妖族并不知道自己接下来将要面对的是什么，一夜之间，有关水神的传说在天庭中又多了许多。以前都说天庭水神心黑手狠，大多数仙神是不信的，觉得水神能够崛起，大半还是靠着人教弟子这个身份的加持。但是今日之后，天庭仙神说起水神都是忍不住竖起大拇指。大致的总结一下，各家的仙说的都是这般：哎呦，脏啊！水神的心那是真的脏啊！我等远远不如，对水神无比钦佩，愿跟随其后，为玉帝陛下效犬马之劳。且说通明殿气氛最热烈时，兜率宫后院，玄都大法师听着李长寿借天道之力折磨妖族的计策，也是被逗得一阵大笑。
待大法师收敛笑容，掐指推算一二，身影渐渐变得虚淡。师弟手中岂可无善战之兵？天河畔，众水军正在天河之上操演阵法，2位副统领正在侧旁督军。义兄，你说咱们啥时候能带兵去他们妖族地头风光一把？因天河水军归水神统下，水神平日里完全不管此事，大权实际上都掌握在了几位副统领的手中。便庄叼着一根灵草，躺在河边绿草如茵的缓坡上，双手枕在脑后，英俊的面容上带着几分懒散，随口问着这般问题。侧旁打坐修行的敖乙眼睛都不睁，随口回道：半个月前通明殿议事，教主与木工已是定下了拖延之术，不将妖族拖垮，你我应当没有出手的机会了。这样啊，唉。便庄舒坦地吐了一口气，嘴边挂着略显荡漾的微笑，小声嘀咕着：何谓天庭啊？到今日总算长见识。姻缘殿据说已经牵了10几根红绳，有个天仙境妖族的泥人前天都直接炸了，兴许是被情敌妖王给干掉了吧。可惜啊，姻缘殿没办法干涉长生仙的姻缘，不然妖族又有何惧？几根红绳就搞定。管朝霞晚霞的大人更过分，直接把讨妖檄文弄云上，给所有妖族看，也不知大部分妖族识不识字。哎，最绝的是什么？义兄你知道吗？不知。敖乙淡淡的回应着，没有什么聊天的兴致。是温部出手，让妖族暴露四窜，如厕时又被脏污喷溅，北周边境现在可热闹了，芬芳四溢啊！敖乙闻言先是无奈的一笑，而后摇头轻叹：哼，天庭用各部职权消耗妖族实力，这却是此前谁都不曾想到的，也不知如此做是否会影响天庭运势。放心吧，咱们能想到的问题，水神大人与木工如何想不到？已经有神官时刻监察天道之变化，据他们说，此举非但不会有什么影响，还因天庭正神频繁行使职权，略微加深了天庭对天道运转的影响。哎呀，当真越来越佩服我家水神，你家教主了。敖乙嘴角的笑容顿时真挚了许多，大有一种只要你吹水神，我们就是好兄弟之感。正此时，一朵白云自远处飘来，便庄抬头看去，当即哆嗦了一下，连忙站起身来。哎，水神大人和月老怎么来啊？敖乙却是颇为淡定，早已经通过仙识捕捉到这2道身影的他，淡定地等了一阵儿，才起身相迎，与便庄齐声呼喊：拜见水神！天河之上，众天兵天将也停下了当前之事，对着云上的2位老神仙行礼。李长寿摆摆手，示意他们一切如常，带着月老径直落在了便庄与敖乙的身前。月老，看，此事的行家不就在此地？月老顺着李长寿的右手看到了便庄的身影，不由眉头一皱，低声道：水神，便庄副统领虽然性情浪荡了些，红绳最多1日3变，但他也没什么真正能牵上的红绳。除却便庄副统领，天庭也找不出几个能够随意变更红绳的人才了。月老，你就将就着用。听闻月老叹了口气，只能道一句：这个也好，多多少少还是有些不情愿的。正躬身低头的便庄禁不住泪流满面，虽然感觉自己有被当面冒犯到，但是心底一阵激动。上天庭这么久，终于可以跟月老搭上线了。便庄副统领，月老拿出一张空白的卷轴，一杆仙人笔，露出淡淡的微笑。我问副统领几个问题，还望副统领能够根据自己心意如实回答。假如这个便副统领看上了一位如花似玉的女子，这女子却是有夫之妇，
且他夫君与副统领是同样的天仙境修为，副统领当如何挖人墙角啊？这个咱们能做这种事儿吗？只是假如。卞副统领品性良善，行事有度，自不会做这般事。这是为了天庭公事，也是因扰乱妖族之际中，不少妖王太过于青涩，红绳已经是牵得牢固，但却不敢开口。我就想着，若是能给他们一套挖墙脚的方法，就能够加速他们妖族内乱。卞副统领任重道远，还望倾囊以授啊！听闻水神大人的这肺腑之言，卞庄的腰杆渐渐就挺直了，整个人都散发着一种圣洁的光辉，左眼使命，右眼责任，正色道：月老稍等，请容我整理一下思绪。善。月老提笔凝神，静静等待着。李长寿笑眯了眼，转身欣赏着天河之景，看天河之水在云上奔涌，遥想当年不周山岛，天河之水倒灌于天穹，又该是何等景象。教主哥哥，敖乙从旁凑了过来，传声问：这般利用天庭神权，会不会有什么隐患啊？若是平日，月老胡乱牵红绳，自会遭天道之力反噬，但此时是非常时期，以王母娘娘的名义下令，只针对发檄文对抗天庭的妖族。月老非但不会被天道惩处，他做的越多，扰乱的妖族越多，功德奖赏也就越多。这是大义，也是形式和规则的意义。妖族发这道檄文，就已经是步入了与天道相抗的怪圈，注定只有败亡，但是方法是我们来选。